12月23号凌晨4点左右，台湾男艺人柯震东在社交媒体发文：“我死了，有人在乎吗？”配上了一张红唇的照片，让这条发文看上去细思极恐。据悉，柯震东3年前走过人生低潮，直至最近工作量才稍稍提升，但近日被指恋上韩国名模尔润，而与李玉芬分手。而在上个月，柯震东还强调与李玉芬没事啊，好好的。柯震东因此被扣上了渣男的帽子。不知道柯震东糟糕的心疼是否与自己的新恋情有关？为了安慰柯震东，粉丝们纷纷留言安慰。此外，还有粉丝心疼柯震东在娱乐圈的压力，希望他可以退出娱乐圈，健健康康，然后平平安安地活着。